这个主板之前的故障是能通电，但是不能显示。我是小刘的，7点放假休息。还有啊，我生气啊，我不喜欢开空调啊，要不然把我的口红没开，我不吹空调，没开，我觉得不开，再上班我。最后的故障点是断了4根线，把这4根线接好，这个主板就可以正常点亮。看计时一下。我知道，可以点亮。